哎，你这介绍你一个人，够力人，够力的人，一代宗师的祖宗，一代宗师 ，Vincent。Hello， 懂谁是 Vincent 吗？听起来应该是跟一代宗师有关系的咯。嗯，一代宗师就知道了咯。OK， 我解释一下一代宗师是什么，不是 E 的 E 啊，是 EAT 一代宗师哦，吃东西的那个。对，所以你看用 EAT 就想到是吃东西咯，对吧？所以为什么会有一个这么帅的名字，就是因为我们的这个平台，我们这个 brand 啊，是集合了所有美食界里面的宗师级的人。哇，所以一代宗师是一个，它是一个什么什么概念这样子？对，就像刚才我讲的这样啦，其实有很多的厨师啊，可能他们做了超过20年或30年啊，其实都是很专心在做一样事情，做一种美食的，就他们自己所坚持的那一个美食。所以他们为什么我们叫他宗师级，就他真的就是一招就很厉害的那种，不是说他会几十种，然后每一样都好，没有，他就是会一招。就是那些厨师他们专专做一样东西，就做得很好。对，所以我们的 slogan 有叫做坚持到底的美味。哇，所以他就是坚持到底，一辈子就是做一件事情。我讲太多也没有用，我就跟你介绍一下我们的大师兄，他做了接近30年，就只做一样东西，蚵煎。我们家的蚵煎非常少油，也没有这样油腻。至于蚵这一方面呢，我们去到了海港，找到了很新鲜、很漂亮的蚝，甚至可以生吃那一种的新鲜蚝。我们也经过了十多年，用心的去调整我们的粉，调到这个黄金比例。那时候父亲有交代了我一句话，就是说，一个人专注做一样东西，将来你一定会成功。Hello，Hello， 大师兄好，大师兄你好，你好，各位好，崇拜崇拜，让你们尝试一下。这个蚵，哇，看很多料，很多蚵在那边。如果平时都有去逛夜市的话，应该对安格林是不陌生啊。安格林在这一个夜市里面的蚵煎，可以堪称是大马第一的蚵煎。他就是每一个星期，他就今天他想做他就做，他没有特别的几时会在哪里，所以他的粉丝都是在档口去等他今天有没有出现。哇啊，对，果然是宗师，宗师级是没有随便露手给你看到的嘛，对吧？我在深山整30年，不可以随意出山，可以。来，我们可以尝试一下，尝试一下，期待期待，来来来，你要，来来来，来那个火，你要火，给你三粒，那个蚝不会有那种很腥的味道。对，我们的蚝是精心去挑选，然后颗颗都很肥美，可以新鲜到可以生吃的那一种生蚝。哦，我们这个安格林的蚵煎啊，一份是有10粒的蚝，而且是属于大粒的，是不是那一种炒了肥美的看不到的，不是那种随手拿一把丢下去，对对对，是算准10粒的，都是精选的，这个10粒都是精选，不会有大小的，所以都是精选的蚝。它的鸡蛋味有掺了一点其他的一个东西，但是我又讲不出那个，就很有鸡蛋味的鸡蛋，对不对？深山的鸡蛋吧。它因为这种这样子的做一件事情很坚持的人啊，他们有时有他的怪癖啊。他的鸡蛋他来的时候啊，他每次都是选到他手上还有一点余温的那种。如果是说你已经被放过雪柜那种，他坚持不用。不过他们有他们的坚持啦，他们选每一样，选蚝，选鸡蛋，调配他的全部的粉啊，那些都是有他非常坚持的那一个面最好的对了。你的认为蚵煎都是怎样的？就是煎蛋，然后上面有几粒片这样子，辣椒啊，对，然后单单吃也没有很好吃，一定要加辣椒酱的那一种。然后这个你的这个，我可以单单吃，我不需要加辣椒酱。老实讲，我到现在我都还没有加任何的辣椒酱，对 对，我都已经觉得很好吃了。外面的话如果没有加辣椒酱，老实讲吃不下去，没有想象中更好吃。所以我今天对蚵煎又有到另外一个境界了，果然是宗师，所以这宗师级的蚵煎，还有更多的惊喜，像我们现在邀请我们的二师兄，二师去给你试一下他们的那他的那一个坚持了这么久的一个美食，好吧？今日带嚟呢个菜咧，系喺我喺中国食到嘅，之后咧我就去到英国，点解会叫大刀切呢？咁
每一塊肉都會以刀的尺寸來做比例，大約是6寸，運用了新鮮的五花腩，以半寸的厚度，再加入新香的材料，先炒後扣，以大火蒸兩個時辰，達至濃郁芳香、猶豫不離的口感。解釋一下，為什麼叫大刀切？大刀切，大刀切其實它就是有點像我們的扣肉，但是我們它的比例就是好像一把刀那麼長的。哦，就是它的長度跟刀是一樣的比例一樣的。來試一下，這個是應該是特別下飯的一道菜來的。不過你不要配白飯先，你先試試看。是 original 的感的那個味道。這個是有配什麼梅菜是吧？你先吃先看，你有没有那么厉害，可以知道它里面有掺什么东西？我看它的油就很漂亮，不会太多，但是又不会太少。它的这个油，你看，光亮亮这样的。这个油的比例就是美女都喜欢的，很多女生就不敢吃太油的嘛，对不对？你吃起来会没有那么油，是因为那个我们蒸这个东西的火候和时间也很重要，所以这个就是它也是它其中它味道特别的一个地方。有没有感觉入口即化嘞？有，那个火候跟时间真的是要保持到很好，要很够长的时间去蒸。我觉得这个如果有一碗白饭，来，我准备了白饭给你试一下。哦，你就有白饭，配上白饭试一下，那个感觉会更加的完美。哇，我第一片肉已经吃完了。这道菜有一点像有一道菜叫做梅菜扣肉的样子，但是它吃了味道完全不一样，它的那个花椒带出了更多不一样的味道，整个味道更加的丰富了。对，然后它的梅菜没有像那种客家菜的这样子酸又带甜，对吗？很特别嘞。其实它也参加过很多一些国际的赛事。为什么啊你们会不喜欢吃肥肉啊？很简单，因为它腻，所以这个是肥而不腻。对，所以这个比例你不能够太肥，而且你整个的处理过程要非常的用心啊，要很用心，要对对。所以我们每一块肉都会有肥肉，然后带来瘦肉，不可以全部肥，也不能全部瘦的嘛，你全部瘦也不好吃的。可是在外面好像没有听到那个大刀切，就只有你这边。其实要在刀工那边一直下功夫去保持每一片都有这样子的那个尺寸啊。是蛮多工作一下的，所以我们的二师兄整个的那一个菜品是带到另外一个层次啊。这样我们就再介绍第三道菜，好吗？嗯，谢谢，好吃，谢谢二师兄，谢谢。哇，刚刚那道菜让我很回味，满足，好吃，好吃，满足。我在外面还没有吃这样好吃的肥肉，我已经是迫不及待想吃第三道。有什么第三道菜可以介绍我？第三道看起来朴实无华，可是内有乾坤。好，来，我请我们的三师兄。我做呢个糯米鸡都有成29年噶，最重要系嗰个糯米啊，佢要攞泰国180%嗰个全糯米啊，咸蛋一定要够新咯，最好就系30至35日嘅，佢会出油嘅咸蛋。啲鸡髀肉我哋会起晒嗰啲骨上嚟，嗰个腊肠咯，放少少糖。同埋啲酒落去腌咯，然後就加埋我以前外婆教我哋嘅特味腌雞。所以這個糯米雞其實係是叉燒咸蛋糯米雞。為什麼要叫叉燒咸蛋糯米雞？還有它的糯米怎樣來去選材料？我就給我們的三師兄介紹一下。其實今天我想介紹這個咸蛋糯米雞，有很多不同的地方是，這個是以前我外婆留下來的。秘诀，所以你是第三代了。是啊，是这样讲的。我是做29年了啦。哇，很有。所以我们是最近要找100%纯正的糯米，泰国香那个糯米，然后我会蒸个月，又找一个有30至35天的咸蛋，给它的咸蛋会出油，也比较够深。然后我们会添加一点那个香菇啦。还有那个腊肠啊，腊肠里面会放一点酒，一点糖，它调那个香味出更加有层次哦。然后再加一个那个叉烧，给它有一点港烧味。所以你吃这个糯米鸡出来很不同，然后它不会很腻，是的，它会带出那个很香的味道出来。有个问题，它的鸡肉。鸡肉一定鸡腿肉是不是？鸡肉我们是100%是想拿来起骨。然后我们会腌一点姜汁啊，腌个叶啊，然后又拿最好的酒，
和姜汁的腌，变成你吃的鸡肉是很香，嗯，很滑，还有拿一点点粉哦。然后已经去骨了呗？啊，全部去骨了。我在外面吃都一直吐那个骨头。啊，是的，所以它吃下去啊，它比较容易吃啊，小孩子也比较喜欢。还有一个不一样就是，我看它脱出来哦，那个肉不会粘着。嗯，我自己有做过一次，失败了。看似简单啊，不过它准备功夫很多。对。然后你又要调到它的酱汁和那个糯米，它的比例刚刚好，它不能太油，不能太水。真的，它的那个糯米不会很像外面有一些吃到的干干，啊、它又不会油水过头。对，它有一点带油油这样子，它不会油过头。油多一点点就是很腻了，但是它又不会多那一点点，它就是刚刚好，又油。其实研究了很久了，这也是你看似很简单的那种菜品啊，真的要做到好。还有另外一个境界的，然后心去做它咬下去又有一点弹性，嗯，这个是那个糯米的那个精髓，有把它带到出来，没有办法形容了，它就是朴实无华的糯米精。所以人家讲细节决定胜负，有时是这样子的，所以每一个细节其实，顾客吃了是内心感受得到的，魔鬼都在细节，是。OK， 真的是一代宗师，真是很佩服。所以为什么一代宗师的那一个由来，就是每一个我们里面的厨师都是宗师级的，然后他们做的每一件事都是把每一样东西做到极致。我吃了这三样菜之后，我完全能够明白就是冰生的感受，就是为什么那一天会发梦到一代宗师。所以我就谢谢我们的三师兄，谢谢三师兄，好吃好吃，慧玲。我真的要感谢你介绍我这个朋友，看到了吧，一代宗师魅力。Vincent，我想要问问，如果我在家想要吃到这一些东西的话，我可以怎么样做？你来找我咯。哎，很远哦，找你。我住州后哦，所以我就知道你有时想要吃，一定是没有那么容易可以吃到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刚才你们以上吃的这些都是冷冻的。冷冻。骗我是吗？都是刚刚冷冻加热出来放在你面前的这些哦。对，然后糯米鸡就是冷冻了，然后被就蒸热了，就马上倒出来，就是你刚刚吃到的感觉。糯米鸡我相信啊。OK 啦，那两个你一定是那个刀大刀切，还有那个也是对，所以基本上就是我们已经把这个用冷冻技术保存的非常好，然后你拿回去解冻。蒸热或者是微波炉弄热，就马上上碟，就是一模一样刚才吃的味道。为什么你又有这概念要做这个 frozen？ 这个这样厉害又想到要做、这个。如果它不能 frozen 的话，这个东西就没有办法带到你面前哦。对对对。如果你从酒后要来这边吃300个公里，你怎么能够来这边吃到呢？对不对？ 对。所以我们用这种方法就可以把它带到全马来西亚甚至国外。哇，讲这样久，所以其实这些要去哪里买到？你要不要跟我讲？其实你们可以到喵喵的平台上就可以买到这些东西了，而且现在是全西马都有配送。非常感谢Vincent今天带给我们的美食和介绍我们这一些的一代宗师，谢谢你们，谢谢。所以我们期待以后能够更多的美食。